为什么你在意谁陪我逛街？为什么你担心谁对我放电？你说你对我比别人多一些，却又不说是多哪些。为什么你寂寞着想要我陪？为什么我难过着肯让你安慰？我们心里面明明都有感觉，为什么不敢面对？又戴上恋人未满，甜蜜心烦，愉悦混乱，我们以后会变怎样？我迫不及待想知道答案。再靠近一点点就让你牵手，再勇敢一点点我就跟你走，你还等什么？时间已经不多，再下去只好做朋友。再参见一点点我就会点头，再冲动一点点我就不闪躲，不过三个字别犹豫这么久，只要你说出口你就能拥有我。